待会儿要下播的时候，我用点时间来讲。边看王者边听小说，苏哲王者荣耀，夜黑语注。现在我嘴巴说，你们也第568章负面消息。深夜，苏哲和伍兹分别睡下。伍兹睡在了自己的办公室，而苏哲则选择了训练室。虽然两个房间的距离很近，但终究还是有着一墙之隔。男女授受不亲，苏哲不想做强迫伍兹的事情，两个人还没有准备好。有些事情不能操之过急。在沙发上躺下，苏哲睡前自然而然地翻了翻微博，登录自己的账号，提示箱里已经是99加条消息了。自从开通了这个账号，苏哲的人气就一直没有跌落过。显而易见，今天与 Quick 战队的对战又把自己推到了舆论的风口浪尖。不过今天 Prime 战队输给了 Quick 战队，苏哲明白粉丝的留言一定很不客气，他心中多少有些忐忑，纠结着到底该不该点开这些留言。网络世界喷子无数，到处充斥着谩骂和嘲讽，哪怕苏哲有着无比强大的内心，要承受这么多人的攻击也并不容易。但在好奇心的驱使下，苏哲还是点开了这些留言。很快，留言的内容显示出来。微博的留言是倒序显示的，最先看到的反而都是最近的留言。而这些留言之中，大部分内容都与今天 Prime 战队与 Quick 战队的对战有关。今天比赛是怎么回事？你们 Prime 战队是在演吗？太假了吧！除了第2场打得还像点样，你打的是个什么玩意？才第3轮就露出原形了，还敢说要拿 KPL 总冠军呢？ KPL 的战队就这个水平，百星王者就这个水平，别笑死爹了。长哥，你就是个垃圾，老子的百里守约用的都比你强，今天打得太假了，该不会是演员吧？苏哲翻了整整几十条留言，全部都是质疑和谩骂，有的粉丝因为赌了比赛的结果输掉，更是气得直接把苏哲的全家都给骂了个遍。但也不是所有人都在骂苏哲，也有一些粉丝站出来给苏哲说话的。胜败兵家常事，一场失败都接受不了。你们是小学生吗？人家是 KPL 职业选手，打的比赛哪有你们这些垃圾说话的份？老老实实看比赛，把你的臭嘴闭上。我相信长哥很快就会重振旗鼓的， Prime 战队下一次一定会报仇。喷长哥的都是菜鸡吗？你们是不知道杨玉环有多强势是不是？但这些支持者的声音在批评者的声音里只占少数，更多的还是来批评苏哲，批评 Prime 战队的人。在这些凤毛麟角的支持者中，苏哲忽然看到了几个熟悉的 ID。 海龙王007，你们懂什么？ Prime 战队是不会让我们失望的，长哥大神是信仰，老子天生野，一群垃圾就会无脑喷，长哥是你们喷得起的？不撒泡尿照镜子。思雨 GG， 今天这场比赛 Quick 胜在套路，换一个套路的话 Prime 未必输，外行别瞎喷了，暴露你们的智商。马海龙、陈天野和刘思雨，这3个家伙果然在第一时间出现在了战场上，为苏哲打抱不平。再往下翻，3个人从比赛结束开始一直到现在，整整4个小时的时间一直在微博下面和喷子们战斗。如果不是他们3个，苏哲的微博早已经被喷子们带跑了节奏。看到兄弟们的默默奉献，苏哲心中颇为感动，他只觉得胸腔一热，立即发微博道：今天的比赛对 Prime 战队来说是个教训，但我会在跌倒的地方爬起来，支持我的人请看好，我不会让你们失望，嘲笑我的人也请看好，我想你们笑不了多久了。下一场比赛 Prime 战队将王者归来。微博发出之后，马海龙、陈天野、刘思雨3个人几乎是第一时间点赞了。战队里的杜鹃、旺财和 Lucky 也第一时间点赞。紧接着，几位女主播开始转发，教练韩小军转发， Tiger 和 Akon 转发，不少人开始转发。一条微博瞬间火了，足见长哥现在的影响力。
但微博火了之后，又有不少喷子开始攻击苏哲，就会吹牛逼，输了就输了，还做什么梦呢？大哥，你知道你下一场比赛对手是谁吗？还王者归来。被 Quick 战队打傻了吧？你下一场比赛的对手是神殿，哈哈哈哈哈！你忘了你们下一场对手是神殿吧？还想王者归来？做你的春秋大梦去吧！笑死爹了！下一场打神殿，你还王者归来呢？让寒山大神好好教你做人。一瞬间，微博的评论里全都是嘲讽，苏哲却也不以为意。只要还有一个人支持长歌，支持 Prime 战队，苏哲也会坚定地走下去。更何况他心中明白，支持自己的远远不止一个人。他的努力，他的奋斗，是给自己的支持者看的，与这些嘲讽谩骂的跳梁小丑无关。因此关掉手机，苏哲仍然斗志昂扬。3天之后 ，KPL 春季赛第4轮正式开启。本轮的第一场比赛便是一整轮的焦点战，神殿战队与 Prime 战队的天王山之战。3轮比赛战罢，神殿战队成为了 B 组中当之无愧的第1名。在 B 组激烈的争夺中，3场比赛全部获胜的队伍只有这一支，只此一家，别无分号。而 Prime 战队虽然在第3轮比赛憾负 Quick 战队，但这支战队的风评仍然很高。毕竟稳坐 B 组小组第2，而且与 Quick 战队的比赛也打得有来有往，因此这一轮比赛 ，Prime 战队与神殿战队的对决被封为了天王山之战。如果神殿战队击败 Prime 战队，那么神殿战队几乎就坐稳了小组第1的宝座，一骑绝尘，无人能及。但如果 Prime 战队击败了神殿战队，那么 Prime 战队将会继续追上大部队。而只要 Quick 战队本轮击败了他们的对手， B 组就会再次出现神殿、Quick、Prime 战队3驾马车并驾齐驱的壮观景象。对于 Prime 来说，这场比赛是他们保持 B 组前列的最重要一战，但结果是否顺利，还需要拭目以待。只不过从媒体方面的报道来看， Prime 战队并不被看好。神殿战队在 KPL 的威望是无人能及的， Prime 战队还是难以望其项背。比赛日 ，Prime 战队早早的来到了场地。经过了几天魔鬼训练之后，比赛日反而是 Prime 战队最轻松的一天。对于神殿战队 ，Prime 战队的感情是复杂的。韩小军与寒山是老队友、老搭档，两个人的关系不错。但神殿战队曾经拒绝过苏哲，苏哲与神殿的关系又有些尴尬。不过苏哲倒不会因为神殿战队拒绝过自己而记恨他们，对他们怀恨在心。毕竟那件事情归根结底是汤宇科的原因，神殿战队对自己曾经有招募的意思，只可惜缘分不够。更何况如果不是因为自己没有参加神殿战队，也不会有如今的 Prime。神殿战队来的也很早，韩小军早早的就过去与寒山打招呼了。战场上是对手，但战场下面是朋友，友谊第1，比赛第2。韩小军和寒山都明白这一点。由于之前的尴尬，苏哲就没有同韩小军一起去神殿战队拜会，他选择安安静静的自己调整状态，在比赛前去了个洗手间。不料刚进入洗手间的隔间里面，外面就传来了一阵说话的声音。听动静，说话的2个人应该是神殿战队的边路 Mike 和中单小雅。年轻人不讲武德。银白人都能看出我有伤害，我也没碾压他们多少，几百块钱，是不是？大意了，这波没有闪，大意了，大意了。所以说，家人们要多打巅峰赛，你多打巅峰赛，你才能提升你自己的水平。像这种草你就不会去探，你钻石局、机星局打多了之后，你就会直接走别人脸上去。巅峰赛是最快提升自己水平的。法川棒，法川棒我也做。
日暮和法川棒我也是，但是你法川棒在你前中期做的话，效果不明显。法川棒这个为啥呢？它是那种高罚强的英雄，他做出来才牛逼。就比如你做到那个圣杯加面具的时候，你就几百的法强，你做法川棒其实没啥意义。做日暮，它能达到接近400多的法川。面板法川比那百分比法川那个时间段可厉害多了，就相当于真实伤害。那个时间段，你就算他做个魔女，他都没有400的法抗，除非他还有抵抗鞋，他是有400的法抗。我待会儿会讲的，而且这些待会儿就给你整的明明白白的。你们只需要拿去用就行了，不要问为什么。应该死不了，应该死。哎，肯定有啊，怎么没有？出了日暮还得做法穿棒，不出法强，不出。当然你要选择法强，你可以选择一本大书，你就可以达到1000的法强，然后500-600的物理抗性，加上400的法穿，很牛逼，加上10000的血，你那就是肉鸡了。但是我对比过后发现，做3穿法穿鞋日暮加法穿棒的伤害是比做那个大树高的，打肉啊打脆皮啊都很明显。这个伤害甄姬这个英雄你只能当工具人打，工具人的意思就是你必须得做肉，做拳法玩不了。那工具人你就没有高法强，知道了吧？就说你吃法穿，工具人就不可能有高法强，不像小乔啥的，小乔啥的这些1000多做到2000法强都是可以的。请求集合。但这个英雄你整不了高法强。一堆 A 死了呀。到了哥哥。小细节，我不用背对着你，你休想戳爷的屁股。踢他。待会儿我给你们讲为什么，听了你就知道我什么游戏理解。一波不了，不要。绝对一波不了。哎呀，别打我呀！别打我呀！别打我呀！别打！操！说了别打我呀！你的微博里面辣妹很多，去吃去吃。他大招很快的啊！回头啊哥，回头啊，回头啊，回头啊！别让他戳屁股啊！啊，可以现在看看我的伤害，很直观。800的法强，不管是打脆皮打肉都嘎嘎痛。小心草丛，别追别追。打歪了。
就要去躲东皇一个技能。哎，为了躲东皇那个球儿，我操！开始撤退，开始撤退。走了呀。Unstoppable. Shut down. 是输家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. You have slain an enemy. 嗯嗯， Your turret has been destroyed. 我操，感觉会议的大又来了。后期你的，我操！后期你的步降就用来换复活奖啊！ You have slain an enemy. 绝望了。我开什么挂呀？ Has been destroyed. 爱情的碰撞。我开啥挂呀？你问问他我开啥挂呀？我能开什么挂呀？哥哥，我能开什么挂呀？不要过去了，他们应该在打龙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没打。可以呀。入侵灵之地狱。Killing spree. An ally has been slain. 我操，装起来了，可以呀，肖老板。 Has destroyed a turret. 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我开什么挂了？秒杀吗？难道？不是吧？先叠被动，不管什么时候都得先叠被动，除非别人站一块儿。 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除非别人站一块儿，你就不用先点被动。